这种边吸边梳的无线理毛器，你肯定没用过。在梳毛的同时，能瞬间吸走所有浮毛，而且它是无线的，梳起来十分轻便，轻轻一推就吸走了。当然不只是梳毛，清理沙发、抱枕、衣物上的棉毛，干净又省力。家里的角落缝隙不好清理，长期头伸过去，通通吸干净，而且沉和清理起来也很方便。这么好用的无线理毛器，一机多用还不占空间，太适合养宠家庭了。抖音。